如果有一天你突然听到突如其来的警报声，你却傻傻的愣在原地，像被世界按了暂停键，一脸茫然，不知道往哪里跑，殊不知就是你迟疑的那几秒，很有可能错过最佳逃生时间。为了防止视频消失，请先点赞加关注。首先是台风预警警报。当外出作业人员或居民听到警报后，应立即切断一切电源，有序撤离至安全避难场所。这是台风解除警报。当解除警报响起后，在确保无人员伤亡的情况下，应及时清理环境，排除积水。此外，回到住所前，先检查房屋墙体有无漏缝、泡水等情况，随后仔细检查室外电线、燃气管道有无破损。接下来这个声音把它称为末日警报，也不夸张，这是全面核打击警报。当核袭击警报拉响的那一刻，距离核弹真正落地爆炸，通常只剩下15到20分钟的窗口期。这段时间非常宝贵，你必须争分夺秒，立刻前往最近的人防工程或应急避难场所，那是你活下去的最大保障。这是空袭预先警报。预先警报响起后，别犹豫，马上按指挥行动，携带好个人防护及生活必需物资，快速转入地下或疏散至指定安全区域。随后拉响的将是预示着威胁迫在眉睫的空袭警报。这就意味着死神已经在头顶盘旋，每一秒都生死攸关，别再耽搁，用最快速度冲进最近的地下防空室，那是你唯一的庇护所。最后就是解除警报信号。听到最后那种警报声，就说明危险已经过去了，大家可以安心恢复日常工作和生活。不过要记住，能听懂3种警报的含义是保命的基本功，一定要烂熟于心。这是生化武器警报。警报响起时，说明监测到敌方投放化学毒剂、生物细菌，空气存在有毒污染，应立刻关闭门窗、空调，佩戴好防毒面具，快速撤离污染区，不要顺风跑，应逆风跑。最后一种警报类型，住海边的小伙伴们要竖起耳朵听了，那就是海啸警报。海啸警报拉响后，切勿抱有任何迟疑或侥幸心理，必须当机立断，以最快速度向地势较高的区域撤离，直至抵达安全地带。在警报正式解除之前，严禁擅自返回海岸。以上避险要领务必刻在脑中，危难之时，这就是你的救命法则。